哪个是大风蹄啊？这个大的。哎呀，这就是下蛋鸡啊！看看这边是驴，在哪了？哎，看到了它。好大的养驴场啊！这么大地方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刚子啊。这是藁城区的养殖场里边啊。师傅说，刚才那头驴一个大风蹄啊，咱们看看什么是大风蹄。哎呀，看这俩蹄子，一个大一个烂，一个大一个小。哪个是大风蹄啊？这个大的。那个大风蹄不是？小啊，这俩小蹄子一个烂，差的太多。哎呦，你看这粗粗的这。拐驴啊，要给拐驴修修蹄子啊。谈，老坛酸菜来一盘，来一盘。不听话就拧上它啊，上行，拧上点。叫你还探，叫你探。你看我这看这个，啊，我这个，我这的，我这什么意思？我的它这其中我这的，撅子的，啊，撅的，撅的，不是叫它8号吧？好，这点看着很大。这样也不多是吧？不多，我撅蹄，只要撅蹄了，撅了一看，好。一都不带进来。他这得起来了，这还有越疼越别一些，我起不来。这是那个大蹄子，这是大风蹄。大风蹄。哦，这是大风蹄是吧？这里边都空了。不走。俺手里。哦呦！把那个铲掉了，铲掉了。不用上那一段。把那个装那个，看那个修掉那个气得铲掉了。剩下养好蹄子啊。哎呀！哎呀！溜水了，晃水的。我呀，漏了。没事，这没事，不用管。啊，不用管。不用管了。不用管。啊，把这坏的一块切下来了，切下来这不是这儿就溜水了，这儿就溜水了，坏那一块。风蹄，这就是风蹄啊。切下来就好了，切下来就治好了啊。这是刚才那个大风蹄那2个蹄子啊，看看变化都大。修好喽。有点贵的，你家得8号吧？哪个有没啊？修好了。你得8号吧？啊，还拿不了。你看这么整啊？嘿，舒服了啊！先适应啊。好多了啊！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刚子啊。今天跟着张师傅来到农户家里边，给这匹马修蹄子啊。火来了这，不行了。其实这刀还是挺快的啊，你看，呲儿呲儿呲儿。嘿，这家伙有点不太配合啊！你看看，哎，他好像要趴下了啊！不要着急，晃一晃，晃一晃，哎，这闹腾是挺大还是啊？这家伙开始干活了啊！师傅又开始干活了啊！看看啊，现在这马稍微老实一点啊。传统手艺这个后定用力啊，这叫后定神功。看看这个马蹄子就这样啊，用力的话，然后铲刀就会把马蹄子铲掉。这个长把的这玩意也有个合适的度，不能铲太多，铲太多了又铲拐了。其实修蹄师呢也是美甲师啊，为了给马蹄子修得好看一点，而且还得防着点马，防止马伤到自己。张师傅其实也不容易。马的每个蹄子呢，它的维修角度都是不一样的啊，所以说有技巧。这是回来了吧？他今个拉着大黑马上山下了，把那个大黑马给成朋友了。哦，这不是刚卖了一个，卖一个。就买了个，他给孙女买了一对儿，一个大马在这儿。好马呀？差不多。都待见这个物件都一个劲儿闹腾倒置呗，是吧？把这条腿儿得套上啊，防备它伤到人。我洗修，一会儿修到鞋装上。哦，哈，我知道怎么回事了。我挖了一套，喂点子猪里头，喂点子羊。挣钱了，你可挣钱了。挣嘛钱儿？俺喂俺耍的，还不够赔的。你是没喂过这猪，今年俺老爷给了这猪，不要赔了鸡巴快2万了。啊，今年猪不占心。今年不是主要家喂还4赔。对，这是谁喂猪谁赔。这生猪才6、7块钱一斤，不管。你喂了这，你不喂了这，你上头给你找事儿，你这圈这弄成完了我。这马没有1岁的，还差不多。年牙期了，年牙期都1岁1岁多2岁了吧，年牙期了。其实这个马蹄呢，底部呢不用烙多少啊，这跟驴蹄子的不一样。驴蹄子可以多烙一点啊，但是马蹄的肉垫的形状呢，跟驴蹄的形状还是有差别的啊，所以说稍微烙那么一点点，烙平了就可以了，不用烙多了，烙多了以后马受不了。好。用镰刀呢，削一削边啊，显得更好看一点啊，修出来的指甲更漂亮。抢球了啊！哎，好。嘿，哈。哎，好了。哪那么快？这一个还没弄好了，是吧？多几点了？不然我不去了，你去。我这东莞能弄的，走高速啊，你保着好。
看这俩小脚丫，小花乐多漂亮呀！跟那大家子走的不一样劲儿了啊！我看这表可挺胖啊，这么大这么胖，看的，